这一集视频，我想告诉大家，虽然 for 循环可能是最常用的，但它并不是你唯一能用的循环类型。你还可以使用别的循环，比如 while 循环，但是 while 循环或许更直观，至少在 Python 文本里是这样。不过用哪种循环是由你选择的。这里我要写一个和原来程序功能相同的程序，我要用 while 循环，我仍然要以 sum 等于零开头，同时一开始我也令 i 等于零，也就是说 while 循环是不会自动定义 i 的取值的，更不会自动的给我改变 i 的值，我得自己写程序来改变 i 的值。我要新程序实现相同的操作，我先把原来的代码留在下边，以便你们做些对比。不过然后我会把它们删掉，因为我不想让同样的功能运行两次。这里我令 i 等于零，可能你们会有点好奇，上次在 for 循环里定义的变量 i 只在循环里有效，而现在我把它定义在循环外面了，所以它实际上是个全局变量了。我是在最高一级给它定义，它就可以在程序的任何一个地方使用了。那么下面我来定义这个 while 循环，程序就会一直重复执行循环里的语句。比如我定义成当 while i 小于十，记住我们是在想 i 等于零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一直到十，但不包括十的时候循环，也就是零到九。所以当 i 小于十时，执行我下面写进去的语句，一旦 i 不再小于十，或者实质上一旦 i 等于十，程序停止执行。所以它就和下面的程序执行了相同的功能。然后我要做的是令 sum 等于 sum 加 i，然后加 sum 输出。所以这和我写的 for 循环的时候是同样的逻辑。不过如果我不想这个程序永远执行，我必须在这里加一行，因为这个 for 循环里边你会记得，每次我们运行完子句走出子句的时候，程序都会把列表的下一个元素赋给 i。但是这个 while 循环我们还没有定义 i 应该怎么变化，所以要做的是每一次循环我们得增加 i 的值，于是我们就可以令 i 等于 i 加一。我希望你们认真思考一下这两个程序为什么是等价的。在进入 while 循环之前，i 的值是零，而两个程序一开始都是令 sum 等于零，然后有 sum 等于 sum 加 i，再然后同样输出 sum，而这里的 i。一旦我们通过这个循环，这个 for 循环 i 就会被赋值等于列表里的下一个元素，也就是一。上面的 while 循环没有给 i 赋值的语句，所以我们写到 i 就等于原来的 i，也就是零，给它加上一，它们是等价的，因为列表里的每一个元素，我们定义的 range 十的每一个元素，只是比它的前一个多一，所以作为代替，我们可以令 i 比它原来的值大一，这样 while 循环便能运行，得到完全一样的结果。事实上，如果我们不想删掉下面的代码，我们想留它作为备用参考，而又不希望 Python 的编译器运行它，我们可以注释掉它，在前面加个井号就可以把它们注释掉了。所以井号在这里表示说，编译器把我们后面这些东西忽略掉吧。这个方法在你有一些代码暂时不想编译的时候可以用。它的用处还在于，如果你有什么想告诉读这些代码的人，这些代码是干什么用的？比如说，你可以在前面写上注释。这个 while 循环用于计算零和九的和。再加上包含九。如果后来有人看到这个程序，就不用他们费心来想代码是干什么的，他们看到注释就知道，哦，这部分代码是用于计算零和九的和，然后我还可以加上，并把结果置给，所以这里加上井号后，这一行都被注释掉了。那么如果我要换行，我得在前面再加个井号，并把结果置给变量 sum，然后人们都知道了，我知道了程序在做什么，而且我知道了所有语句，执行完以后，求和的结果会被置给命名为 sum 的变量。不管怎样，我们运行程序看看。我想展示的就是编译器会自动忽略掉这堆东西。如果要是你们没有加井号的话，电脑或编译器就会报错，就是对于读程序的人也是很有帮助。但是会被编译器忽略掉。我们先把它保存一下。先保存，然后我们运行它，我们就得到和前面一样的结果。也就是我们前面得到的结果，
零一三六七十一直到四十五，现在我们再次运行它，假设我没有写错，我依然可以得到同样的结果。所以这个 while 循环执行的是相同的功能，它更明确的定义了 i。虽然你多写了几行代码，但是它运行的操作还是一样的。